雄全新精品饭店开幕，凤旅游与天成饭店集团携手合作的天成玉旅博悦高雄，自今年7月起展开幸运外观与海港货柜为设计概念，主打在地早餐直送房间，如能霸天丹丹汉堡、老姜红茶牛奶等，免排队就能轻松吃遍特色美味，跟着晚发频道抢先开箱。天成玉旅博悦高雄的外观建筑采用49个货柜层层堆叠，并串联高雄在地海洋港口的元素，将新东方美学注入公共空间与客房之中。且饭店位于大力百货与全台最大唐吉诃德正对面，拥有绝佳地理位置，方便旅客逛街采买。全馆共有28间客房与套房，每间都采用舒适的席梦思顶级床垫，配备百年品牌西班牙卫浴设备小美西云助理、负离子高速智能吹风机，更细心准备意大利宝格丽沐浴备品，洋溢令人放松的香气。干湿分离的浴室采用质感大理石墙面，浴缸旁更贴心提供泡澡球、沐浴盐与面膜，增添度假仪式感。房内还供应了 Espresso 胶囊咖啡机，搭配唐宁茶、阿里山茶包，品尝惬意的下午茶。免费丰富的饼干零食与泥巴饮品也展现南部的热情款待。此外，饭店备有全天候免费自助洗衣服务，让人感受到家的舒适与温暖。内有小而巧的健身房，让旅客尽情挥洒汗水。在房间内享用在地特色早餐是一大亮点，早餐每人可任选一套，其中丹丹汉堡、烧肉蛋吐司、炙热羹面线、香甜米糕，搭配高雄老店老姜红茶牛奶与姜汁番茄，轻松攻略在地好味道。或是选择高雄飘香50年的南丰卤肉饭，惬意体验满满台式风情。另有海港鲜粥套餐，品尝鲜甜鲍鱼干贝海鲜粥，用传统风味开启一日美好早晨。素食主义的住客则可来份健康营养满分的朝气素食餐，免出房间就能大叹丰盛早餐。饭店内的餐饮美学体验将陆续9月到年底间营运，包含一楼咖啡沙龙，品尝咖啡、日本长崎蛋糕的同时可感受花艺之美；二楼美学沙龙提供全方位的美容服务，以及11楼的顶楼露天酒吧都值得期待。饭店开幕优惠在8月31日前预订，可享双人入住，包含早餐每房每晚3080元起，含客房服务早餐每房每晚3432元起。把握时间，带亲友来趟高雄旅行吧。